罗东林业文化园区去年开园14年以来，首办移除外来鱼种环境教育活动，获得热烈回响。所以林业保育署宜兰分署今年续办，把活动办理时间从假日改到平常日，但还是吸引70位民众来报名参加，人手一支钓竿，花了一个早上的时间，总共移除了258尾的外来鱼种，其中最大尾是61公分长的泰国鲤。就拿饵料钓一些无锅鱼啊，我发现今天泰国鲤不太会咬，所以就赶快就转，然后一些小路亚也不吃，然后就赶快转钓法啦。无锅鱼嘛，泰国鲤，然后那边就一只巴西乌龟，然后再来里面主要还有一些泰国鲫啊，应该说红胸鲀、红胸鲀。对，还蛮有意思的这样子，然后。哎，对，这环境蛮适合小朋友走走，然后又比较安全的。对，有刚刚钓到几只小鱼跟2只乌龟。因为这边之前都没有开放过，所以比较好钓。这个活动还算不错啊，可以帮忙移除一些外来种。我今年钓2条，对啊，我们总共钓起来，我们4个人才钓4条。对啊，去年我一个人就钓6条了。对啊，今年就都不咬。你觉得时间太慢，因为它都已经产完卵了，所以不太会咬。今年参加的人数比去年多了20位，因为我们去年是50位，那因为去年的钓友回馈，回馈热络，所以我们今年就特别将名额开放到70名，然后邀请各路好手来共同加入移除外来鱼种的行列。林业保育署宜兰分署表示，县里又称为泰国鲤，属于凶猛的鱼类，会侵占原生鱼类的栖地，抢夺食物，掠食小鱼，呼吁大家不要随意来放生鱼类。而这次捕获的外来鱼种会委托业者集中销毁，制成鱼肥。储木池里面有很多的外来鱼种，那经过调查部分，这些外来鱼种主要有泰国鲤跟磁雕科的无锅鱼这类为主，这些外来鱼种相对强势，会排占他们的生活空间，然后他们生长速度也比较快，然后耐候性也比较强，所以会造成原生物种的鱼类的族群的消失。所以为了我们想透过这活动来呼吁大众，不要随便放生，也不要随便弃养，将原本所饲养的这些鱼类丢到皮塘里面，造成当地的鱼类生态浩劫。泰国鲤平均身长55公分，由于体型庞大，在罗东林业文化园区的主牧池可以说是没有天敌。透过外来鱼种的环境教育活动，林业保育署宜兰分署希望参与的民众了解外来入侵鱼类影响到本土水域鱼类的生态环境跟变化，一起帮原生鱼种来争取更好的生存空间。宜兰新闻记者刘耀珍采访报道。